这五种女人如狼似虎，最可怕。男人一般都是好面子的，如果一个女人在外面已经不给男人面子，那回到家一定是很可怕的。碰到这五种女人请远离。一、夸赞别的男人并进行比较的女人。假如一个女人在外面不断地当着自己的面夸赞别的男人，那么让自己的男人情何以堪。这种女人一般回到家就是把你踩成烂泥，甚至连猪狗都不如。即使她的出发点是想让你进步，但是用这种方法既伤了别人也害了自己。二、时时挑剔男人外表的女人。不仅仅只有女人才会在意自己的外表，甚至有的男人比女人更在意自己的外表，在意的程度可能到了会影响自己的自信心。如果女人还天天嫌弃她，那会让她生不如死。所以自信不足的男人一定要远离这种女人。三、爱破梗的女人。大多数男人都喜欢建立自己很厉害的形象，甚至偶尔还会有一些打肿脸充胖子的行为。面对这样的男人，如果女人当面拆穿，会让男人无地自容。好面的男人一定要远离这种女人。四、喜欢揭你短处的女人。喜欢揭男人短处的女人，就是在男人的伤口上撒盐，那是多么痛的领悟呀。情侣或者夫妻之间，再亲密也要给予对方尊重，不懂得尊重别人的女人，请远离。五、说男人不行的女人。对于那些喜欢到处说自己男人那方面表现的女人，从来都不知道这是男人的禁忌，特别是说着男人那方面差时，生活压力大，男人难免偶尔力不从心，但他却到处说着不行，最后通常男人会在外面找觉得他行的女人。